让我们一起同心低头来祷告。亲爱的天父，我们感谢你，在清晨的时候我们聚集一起来敬拜你。主啊，你是我们的磐石，你是我们的高台，你是我们的避难所，你是我们每天力量的来源。神，你深知道我们每一个人的处境，你深知道我们每一个人的需要。神，你用你的丰富的爱，用你丰富的恩典来满足我们每一个人心里的空缺。神，恳求你保守我们。我们知道我们所处的世代是何等的混乱，我们每一个人的良心有时候标准不一样，我们自以为义的时候，其实往往我们陷在那个不义的当中。神，我们看见有人为了贪恋钱财，他们可以牺牲多人的健康而去取得那不义之财。神，这是我们不容许的。神，我们知道因为他们做这些事情是因为他们不认识你，在他们的心里没有神，你的话语成为他们行为的准则与判准。神，恳求你保守我们，让我们处在这世代的时候，我们除了保守自己的心怀意念，我们也能够更加的将神你的福音来跟与更多人的分享，帮助他们能够行在神你的恩典之路当中。神，我们看到我们周遭许多的环境，有些人极力的去保护，但是也有些人他们用他们的无知要去破坏。神，恳求你帮助我们每一个人，当你将我们放在不同的岗位上面的时候，我们能够尽心尽力的来维护神你所赏赐的这一切。神，谢谢你也让我们有这个福分走在神你的恩典之路当中。神，在我们当中如果身体有欠缺健康平安的，神，恳求你亲自来医治他们，来保守他们，赐下平安与喜乐。神，我们在当中如果有钱财缺乏的，神，也恳求你从天上将你的恩赐来恩典赐给他们，让他们不足以缺乏。神，如果有能力软弱的，也求神你用你的话语来加添我们，因为我们知道神你的恩典够我们用。我们每一天所靠的不是靠自己的智慧，不是靠自己的能力，乃是靠神你的大能大力。神，你告诉我们，我们的日子如何，我们的力量也必如何。我们必须要天天回到神灵的面前来，用神灵的诗歌，用神灵的话语，用弟兄姐妹彼此的扶持，让我们在这个世上我们更能够活出神灵的光。我们所走到之处能够带来祝福，我们所走到之处黑暗能够离去。神，愿你这个时刻保守我们的心怀意念，让我们能够安静来到神灵的面前，我们能够谦卑，我们能够将自己的罪在神的面前来坦诚，求神你的血再次的洗净我们，让我们白如雪。愿神的灵保守眷顾我们，这样的祷告都是奉主耶稣的名求，阿们。这时我们一起来读神的话语，记载在约书亚书第三章第十四节到第十七节。约书亚书第三章第十四节到第十七节，我们一起来听神的话语。百姓离开帐篷要过约旦河的时候，抬约柜的祭司乃在百姓的前头。他们到了约旦河，脚一入水，那从上往下流的水便在极远之地撒拉旦旁的亚当城那里停住，立起城垒。那往亚拉巴的海就是沿海，下流的水全然断绝。于是百姓在耶利哥的对面过去了。抬耶和华约柜的祭司在约旦河中的干地上站定，以色列人众人都从干地上过去，直到国民尽都过了约旦河。以下我们要将我们的时间交给我们的传道，他今天要跟我们